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产业医科大学第一外科讲师佐藤典弘教授所著的《不被癌症打败的3种简单肌肉训练》这本书。本书适合正在与癌症抗争的患者、身边有癌症患者的朋友，以及所有希望预防癌症的人们。书中推荐了3种简单的肌肉锻炼，这些训练可以帮助您打造一个不被癌症打败的身体。虽然书中有很多内容是面向癌症患者的，但即使您现在身体健康，也不要认为癌症与自己无关，因为在当今社会，任何人都有可能在任何时候罹患癌症。如果万一您自己或身边的人真的不幸罹患癌症，这本书中的内容可能会在未来拯救您或您身边重要的人。即使您现在很健康，肌肉锻炼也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想预防癌症以及其他各种疾病，拥有一个更强壮的身体，变得不容易疲劳，那么从今天开始就进行肌肉锻炼吧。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癌症患者进行肌肉锻炼的重要性；第二，肌肉锻炼是如何预防癌症的；第三，打造不被癌症打败的3种肌肉锻炼。首先是第一部分，癌症患者进行肌肉锻炼的重要性。作者在书中表达了他想传达给所有癌症患者的信息：无论癌症处于哪个阶段，都要从今天开始进行肌肉锻炼。我们都知道，锻炼肌肉对健康十分有益。肌肉锻炼已经被大量证据所证明，能够增强抗癌的能力。作者说，当被确诊为癌症时，人们通常很难会保持乐观、积极投入到某些活动中去的。但是什么都不做，对心理和癌症治疗都不利。为了战胜癌症，关键是要逐步克服每一个可以积极应对的挑战。那么，为什么要推荐癌症患者去进行肌肉锻炼呢？这是因为，正如之前所提到的，越来越多的科学研究证实了肌肉锻炼在癌症治疗中的重要性。有些人可能认为，如果得了癌症，应该保存体力，不应该进行运动。然而，2014年在美国进行的一项大规模的研究显示，每周进行1次以上肌肉锻炼的癌症患者，比那些仅仅休息的患者活得更长。所有致死原因的死亡风险降低了33%。不仅如此，许多国内外的研究也证明，癌症患者通过肌肉锻炼维持肌肉量和肌肉力量，能够获得更好的治疗效果。肌肉锻炼对于抗癌的强大效果真的令人惊叹。即使在患癌之后进行肌肉锻炼，也能带来积极的效果。这也意味着，如果从现在健康时就开始进行肌肉锻炼，将会给我们的未来带来巨大的益处。然而，针对癌症患者的肌肉锻炼重要性仍未被广泛认知，因此很少有医生会为癌症患者提供肌肉锻炼的指导或建议。在欧美国家，肌肉的重要性已被广泛认知，运动被视为像药物一样的重要。医生会积极推荐癌症患者进行肌肉锻炼。如果我们的身体不活动的话，肌肉会自然萎缩。对于癌症患者来说，癌症本身也是导致肌肉萎缩的原因之一。很多人可能见过因癌症去世的人的样子，他们的面色憔悴，瘦削的模样让人难以相信他们曾经健康的样子。癌症导致的体重减轻，主要原因是肌肉量减少。根据癌症的种类、阶段和治疗方法的不同，有5%到90%的癌症患者的肌肉量会减少，特别是在65岁以上的患者中，更会常见大幅度的肌肉减少。癌症导致肌肉减少的主要原因有以下3点：1、运动不足； 2、蛋白质摄取不足； 3、癌症伴随的炎症和代谢异常。接下来我会逐一解说这些原因。首先是第一个原因，运动不足。许多癌症患者由于癌症症状、治疗副作用或后遗症，而无法进行足够的身体活动。住院治疗也限制了患者的自由活动，导致他们大部分时间都在床上度过。实际上，很多患者由于住院导致腿脚无力，最终需要依靠轮椅来生活。为了优先进行癌症治疗，患者不得不辞去工作，放弃各种运动和娱乐活动，
身边的人也会照顾他们，这使得他们活动的机会越来越少，身体的肌肉逐渐萎缩。此外，曾经活泼开朗的人在被诊断为癌症后，可能会因为巨大的冲击而陷入抑郁状态，不愿意进行任何活动，甚至躲在家中不愿出门。这种极端的运动不足也会导致肌肉量的减少，心理上的压力和担忧还会降低人体的免疫力，从而进一步影响抗癌的能力。接下来是第二个原因，蛋白质摄取不足。不仅仅是运动不足，饮食中的蛋白质摄取不足、消化不良和吸收障碍也是导致肌肉减少的原因。癌症治疗的影响使得患者的食量减少，比如化疗的副作用会导致食欲不振或恶心，使进食变得困难；手术会导致胃或肠功能下降，令人无法正常进食。即使能够正常进食，消化系统的癌症患者也可能面临消化不良或吸收障碍，无法吸收必要的营养素。这样一来，肌肉量的维持和增加所需的蛋白质不足，会导致肌肉的进一步减少。接下来是第三个原因，癌症伴随的炎症和代谢异常。除了运动不足和蛋白质不足，癌症伴随的炎症和代谢异常也是肌肉减少的原因。当体内发生炎症时，会分泌被称为炎症性细胞因子的物质，增加这些物质会抑制蛋白质的合成，并加速肌肉中的氨基酸分解，从而减少肌肉量。到目前为止，我们介绍了癌症导致肌肉减少的3大原因。随着癌症的进展，肌肉减少的量会越来越多，癌症患者体重急剧下降，四肢极度消瘦，面貌变化。这些都是进展性癌症导致肌肉减少的影响。许多数据显示，癌症患者的肌肉量减少会降低生存率。换句话说，肌肉量减少的癌症患者的死亡风险更高。大家可能听说过肌肉减少症这个词。肌肉减少症是指由于年龄增长、运动不足、营养不良等多种因素导致的肌肉衰退和全身肌力下降。即使在健康状态下，60岁到70岁的人群中有5%到13%，80岁以上的人群中有11%到50%会患有肌肉减少症。随着年龄的增长，人体的肌肉量会自然减少，因此以前很多人会认为肌肉减少症是衰老现象的一部分。然而实际上，疾病也会引发肌肉减少症，尤其是癌症患者，随着癌症的进展，更容易患上肌肉减少症。例如，有研究报告显示，胰腺癌手术后复发的患者中，约90%被诊断为肌肉减少症。如果患上肌肉减少症会怎样呢？不幸的是，肌肉减少症的癌症患者治疗效果较差，包括手术、化疗、放疗等治疗都不理想。同时，几乎所有癌症患者的研究表明，肌肉减少症降低了生存率。此外，肌肉减少症或肌肉量减少的癌症患者在进行手术后，术后并发症几率会增加数倍。肌肉减少症还会增加化疗副作用的频率，导致无法继续治疗，治疗效果下降。肌肉减少症是癌症患者的大敌，肌肉量减少对癌症患者是个巨大风险。多项数据表明，从治疗或手术前就开始运动，维持肌肉量和肌力，有助于预防肌肉减少症，提高生存率。因此，积极进行肌肉锻炼非常重要。肌肉锻炼不仅能增强肌肉，使我们在年老时仍能继续自己的爱好和活动，还能维持骨骼健康，改善身体对食物的处理方式，降低心血管疾病及其他慢性病的风险。此外，肌肉锻炼对精神健康也有益，因为肌肉锻炼会促进多种对精神有益的脑内激素分泌，如多巴胺、血清素、睾酮和内啡肽。这些激素不仅能改善情绪，显著缓解抑郁症状和焦虑，还能增强自信和成就感，影响海马区域，促进大脑的健康。所以现在开始也不晚，从今天起尝试进行肌肉锻炼吧。即使您不擅长运动，也不需要有压力。肌肉锻炼不一定要去健身房，或者花费大量时间记住许多动作。
作者建议的训练方法简单且有效，只需要每周进行2次。希望大家从今天开始尝试，这会对您的身体和精神健康带来积极的改变。接下来是第2部分，肌肉锻炼是如何预防癌症的。正如我们在第1部分中所提到的，即使患上癌症，也要努力保持肌肉量，防止肌肉减少症。作者在书中多次强调，希望癌症患者继续进行肌肉锻炼和其他运动。很多人在被诊断出癌症后，会暂时放下以前的生活方式，专注于治疗。例如，工作的人会为了治疗而请假或辞职，原本活跃的人因受到打击而变得宅在家里。虽然这些反应是可以理解的，但正如刚才所述，这些行为可能会导致肌肉的衰退，不利于癌症治疗。因此，继续保持原有的生活方式，尽量积极行动才是更好的选择。当然，要在不增加身体负担的情况下进行。若能进行肌肉锻炼等运动，那就更好了。到目前为止，我们讨论了肌肉锻炼对癌症患者的重要性。希望大家在健康时就开始肌肉锻炼，因为有数据表明，肌肉锻炼也有助于预防癌症。接下来，我将重点讲述肌肉锻炼预防癌症的效果，并介绍运动如何使身体更强壮。希望能激发出大家进行肌肉锻炼的动力。首先，让我们看看以下3个有力的研究结果。研究数据1，在一项针对573名女性结肠癌患者的流行病学的研究表明，诊断出结肠癌后积极运动的群体，癌症的复发率会降低，结肠癌导致的死亡率及整体生存率比运动量最少的群体改善了大约50%。此外，前列腺癌和卵巢癌等其他癌症的研究也表明，诊断后积极进行运动或身体活动能改善疾病的进程。研究数据2，美国饮食与健康调查对21.5万人进行了肌肉锻炼等运动习惯与10种癌症发病率关系的调查。结果显示，使用哑铃、杠铃或健身器材进行肌肉锻炼的人，比不进行训练的人结肠癌发病风险低约25%。这项研究还表明，肌肉锻炼不仅有助于提高癌症患者的生存率，还能预防癌症。研究数据3，对欧美共144万男女进行了一项研究，调查了他们用于运动的时间与26种癌症发病率之间的关系。结果发现，最活跃的人群与几乎不运动的人群相比，整体癌症发病风险降低了7%。由此可见，肌肉锻炼等运动不仅可以改善各种癌症，防止复发，还有助于提高生存率。国外甚至有些医生会将肌肉锻炼推荐给癌症患者。值得注意的是，肌肉锻炼也被认为有预防癌症的效果。虽然运动如何预防癌症的机制尚未完全被解明，但目前的推论认为，这主要得益于以下4个方面：一、抑制导致癌症的慢性炎症；二、激活免疫细胞，使其更容易对抗癌症；三、肌肉释放的物质具有抑制癌症的作用；四、有助于抑制诱发癌症的高血糖。这些效果不仅对于预防癌症非常重要，也表明了肌肉锻炼的广泛益处。接下来，我将逐一详细讲解这些效果。首先是第1个效果，抑制导致癌症的慢性炎症。炎症分为急性和慢性2种。急性炎症是指身体在受到损伤时的即时反应，如发热、红肿、疼痛等。随着时间的推移，损伤的部位会逐渐恢复。相反，慢性炎症是指全身或特定器官持续存在的轻度炎症，长期不愈。慢性炎症是癌症发生的一个重要因素，而且还会推动癌症的发展。有研究表明，炎症反应强烈的癌症患者通常寿命会较短，而炎症反应弱或无炎症反应的患者则能存活更长的时间。肌肉锻炼等运动能够有效抑制身体大多数器官和组织的炎症反应，因此通过肌肉锻炼抑制慢性炎症，可以预防癌症的发生，并在一定程度上减缓癌症的进展。接下来是第2个效果，激活免疫细胞，使其更容易对抗癌症。正如我们所知，
免疫力活性化的癌症患者更容易康复。如果我们的免疫系统正常运作，体内产生的癌细胞会受到免疫细胞的攻击并被排除，因此免疫细胞数量越多，康复的可能性就越大。研究表明，通过肌肉锻炼，血液中的免疫细胞数量会迅速增加，特别是自然杀伤细胞 NK 细胞对运动反应最为敏感，数量会迅速增加。NK 细胞在血液中巡回，迅速发现并消灭癌细胞。它们在肿瘤部位大量集结，可以对大型癌细胞进行集体攻击。我们日常健康的状态很大程度上归功于这些免疫细胞每天清除新产生的癌细胞。通过进行肌肉锻炼，我们就可以激活 NK 细胞，提高身体的免疫力。接下来是第3个效果，肌肉释放的物质具有抑制癌症的作用。当我们进行肌肉锻炼等运动时，肌肉会分泌一种称为肌肉因子的物质进入血液中。这些肌肉因子不仅可以预防和改善各种慢性病，近年研究还发现一些肌肉因子具有直接的抗癌作用，并能增强免疫细胞对癌症的攻击能力。主要的肌肉因子有以下3种：一、原尾素 irisin， 这种物质具有强大的抗癌作用，可以抑制乳腺癌、肺癌、前列腺癌和胰腺癌等的增殖。2、spark， 这种物质对大肠癌有抗癌作用，血液中 spark 浓度低的患者死亡风险较高。3、白介素6，这种物质在癌症的免疫监视功能中起重要作用，能活化 NK 细胞并增强其对癌细胞的攻击力。肌肉锻炼可以通过肌肉释放的这些物质来抑制癌症。接下来是第4个效果，有助于抑制诱发癌症的高血糖。2013年，日本对约16万男性和约18万女性进行了为期10年的大规模追踪调查。结果显示，糖尿病患者的癌症发病率比非糖尿病患者要高 1.2 倍，并指出高血糖状态是癌症发生和进展的一个有利因素。高血糖会导致胰岛素的大量分泌，而胰岛素水平越高，癌症越容易进展。高血糖的癌症患者比血糖正常的患者进展得更快，生存期更短。然而，糖尿病患者也不必绝望，因为研究还表明，进行肌肉锻炼可以降低血糖的水平。如果您正在接受化疗并受到副作用的困扰，可以考虑从今天开始进行肌肉锻炼或其他运动，因为研究发现，结合肌肉锻炼和有氧运动的患者，化疗副作用会有所减轻。这不仅有助于缓解症状，还能提高生活的质量。接下来是第3部分，打造不被癌症打败的3种肌肉锻炼。本书介绍了3种肌肉锻炼，非常适合癌症患者，并且不会让人轻易放弃。首先，我将介绍几种适合肌肉锻炼初学者的训练菜单。肌肉锻炼的种类和涉及的肌肉种类非常多，尽管任何形式的肌肉锻炼都有益，但如果能选择高效锻炼大块的肌肉，并且可以随时随地进行的简单动作，那将是最好的选择。作者推荐的自重训练是一种不使用器械或设备，在家里容易进行的训练方法。自重训练是指利用自身体重进行的运动。在这类训练中，以下3种最基础的肌肉锻炼最适合上半身、腹肌、核心和下半身的锻炼。1、俯卧撑，每组10次，进行2到3组，这有助于增强上半身的力量。2、平板支撑，每组1分钟，进行2到3组，这有助于增强腹肌和核心力量。3、深蹲，每组10次，进行2到3组，这有助于增强下半身的力量。如果站立深蹲有困难，可以尝试坐着进行。每种训练的目标次数和时间只是参考，可以根据自己的肌肉量和力量来进行调整。建议设置稍微感到辛苦的次数和时间作为每组的目标。随着训练的进行，逐渐增加负荷。在进行肌肉锻炼时，正确的姿势非常重要。大家可以自行在网上查询图片或视频来了解正确的动作。肌肉锻炼需要有一定的强度才能有效，因此要达到稍微感到辛苦的程度。为了更有效地增加肌肉量，不要每天锻炼同一部位，
经过强度训练的肌肉需要至少2天的休息来修复，因此可以安排每周2到3天来进行肌肉锻炼，并选择不同的部位轮换锻炼。也可以进行有氧运动，如快步走，每周最好至少进行150分钟的有氧运动和2到3次的肌肉锻炼。作者认为，除中末期癌症患者外，肌肉锻炼对任何阶段的癌症患者都有益。然而，有些情况需要避免运动。根据美国癌症协会的指南，65岁以上的癌症患者如果有其他慢性病限制，应避免长时间的运动，可以分段来进行，或咨询医生的意见。通过这些训练，希望能帮助癌症患者增强体质，提高生活质量。最后，我想通知大家一下，我们的新频道学识 Plus 已经上线了。新频道将每天提供更为精简的视频内容，并增加有关论文等相关有益知识的解说。如果您感兴趣的话，请通过概要栏中的链接进行查看并订阅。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